神的百姓一起来敬拜神，来仰望上帝，哈利路亚。因为有你，我会别过去，因为有你，生命能延续，因为
我们是属耶稣基督的，如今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他是爱我，为我舍己。今早晨我们再一次单单就因为神的救恩，我们来感谢他，我们就欢迎神把那个新的生命放在我们的里头，让我们有能力并且有勇气去面对我们的老我，面对我们的软弱的时候，我们有能力活出耶稣基督在我们里面的生命。我们一起开口来祷告，哈利路亚耶稣，主啊，今早晨我们来向你感谢，谢谢主，主啊，谢谢你的救恩，主啊，充满在我的里头，主啊，使我可以回转归向你的面前，神灵，我感谢你，主啊，今早晨欢迎你来，耶稣帮助我们，耶稣，主啊，背起自己的十字架来跟从你，神灵，谢谢你，主啊，你说，主啊，主啊，主啊，如今活着的不再是我，主啊，乃是你在我里面活着，耶稣，我感谢你，主啊，今天因为是你在我里面活着，我有能力去面对我的软弱，我有能力去面对我的问题，主啊，因为你在我里面。主啊，我可以有一个全新的生命，主啊，不再像以前一样，主啊，不用沮丧，主啊，不用灰心，主啊，是充满复活盼望的生命。耶稣，我感谢你，主啊，欢迎你继续充满在我的里头。耶稣，主啊，让我今天，主啊，可以带着，主啊，你在我里面的生命和能力。耶稣，主啊，去过一个，主啊，过一个你要我过的生活。神灵，我感谢你，赞美耶稣，你充满我，赞美耶稣，谢谢主，你带领我们，赞美耶稣，谢谢耶稣。感谢你，主啊，你说如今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里面活着。主啊，谢谢你，主啊，你爱我们，为我们舍己。耶稣，主啊，因为你的生命在我的里头，主啊，今天帮助我们，主啊，脱去旧人，穿上新人。耶稣，主啊，有一个新生的样式，主啊，也将心智改换一新。耶稣，让我们今天早晨在你的面前祷告的时候，心意就更新而变化，能够知道你的心意是什么。主啊，我们就努力的去做，主啊，我们就努力的顺服，主啊，我们就努力的改变。圣灵，欢迎你来，今天早晨再一次透过信息，透过祷告对我们的心来说话。谢谢耶稣，奉耶稣的名祷告，阿们阿们。感谢主，天堂的门天天为我们敞开，当我们凭着信心相信的时候，天门为我们打开，神的大能就要降临在我们的身上。所以这时候，神的儿女们，让我们再一次同心合意的一早起来，用祷告来服侍主，一早起来用祷告来仰望主。我们祷告主，今天主的天门为我们打开，宣告今天神的大能降临在我们身上，宣告今天天门敞开，神的恩惠要临到我们身上。同声开口，我们一起来祷告。哈利路亚，耶稣，谢谢你，赞美你。赞美耶稣，谢谢主，哈利路亚，耶稣，感谢你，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谢谢耶稣。
谢谢耶稣，我们一起祷告。今天是信心充满的一天，今天是得健康得恢复的一天，要奉耶稣的名，在神的面前，因着他的宝血，因着他的十字架，因着他的复活的能力，让我们脱离一切疾病的残累。让我们祷告上帝。弟兄姐妹，如果你在神的面前有生病的，你这个人可以按手在你自己的身上，仰望主。当你去看医生的时候，当你拿药吃的时候，你要知道是神使用医生，是神使用药物，要叫你得恢复得健康。我们祷告主，因为喜乐的心是良药，喜乐的心永远都是生命中最棒的良药。我们祷告主，让我们欢喜的祷告，即使在病痛中间仍然说，主，我感谢你，我敬拜你，把我的疾病交在你面前，医治我，因为你是带领我得健康的神。同声开口，一起宣告，一起来祷告。哈利路亚，谢谢耶稣，赞美你。谢谢耶稣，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耶稣啊，耶稣，感谢你，主啊，医治我们，医治我们，医治我们，谢谢耶稣，谢谢耶稣，哈利路亚，哈利路亚，祷告上帝，为你的教会来祝福祷告。在教会中间要看见上帝更多的医治行在教会的里面，为教会来祷告，在你所服侍，在那里敬拜，在那里聚会的教会，要为教会祷告。每一个小组长，每一个团体的主席，每一个领袖，每一个被神使用的工人，无论是代职的、全职的，都在神的面前，神亲自提升他们，让他们守完病人，病人就可以好起来了。让他们祷告，神就垂听，神就应允了。同声开口，为你的教会，我们一起来祷告。耶稣，谢谢你，赞美你。谢谢耶稣，赞美你，赞美你。在精神上面有疾病的，为他祷告；他常常活在忧愁低沉中间的，为他祷告，宣告神的灵打破他身上一切疾病的捆绑。奉主的名宣告，在他精神上面，神要打破一切低沉、消沉、忧愁、忧虑的捆绑，离开他的身上。同声开口，伴着家人交在主的面前。同声，我们一起来祷告。耶稣，谢谢你，赞美你。耶稣啊，释放精神的疾病，释放身体的疾病，释放心脏的疾病，释放癌症的疾病，释放肝脏的疾病，主啊，释放肠胃的疾病，主让我们得健康，得健壮。谢谢耶稣，赞美耶稣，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赞美耶稣，赞美耶稣，主啊，我仰望你，主我敬拜你，主我感谢你，谢谢耶稣，谢谢耶稣，主啊，我在你面前祷告，主啊，在你面前祷告，主啊，主啊，得胜的力量。
量，医治的力量临到我们身上。谢谢耶稣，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赞美耶稣，赞美耶稣，谢谢耶稣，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赞美耶稣，赞美耶稣，赞美。耶稣，我们感谢你，应许我们寻找的可以寻见，祈求的可以得着，叩门的就为我们开门。主啊，我们祷告，主让我们再次的经历那天门为我们打开，神大能降临下来的一天。谢谢主，奉耶稣的名祷告，阿门，阿门。感谢主，告诉右边、左边人说，要注意了，天门将要打开了。来告诉他，要注意了，天门将要打开。你们天门打开的时候，我们会惊讶的不得了。感谢上帝，非常意外的说，哇哦，上帝啊，怎么恩典这么多，哇哦，上帝啊，怎么这么多的荣耀和祝福临到我身上，哇哦，上帝啊，你怎么可以做这么奇妙的事情在我这原来被罪恶所捆绑压伤的人身上。因为主的宝血、主的恩典、主的复活的能力，就要让我们真是看见神的大能会临到我们身上。感谢主，今天我们在神的面前要有一个不肯妥协的斗志，不肯妥协的斗志，在上帝面前，我们不愿意妥协下来。我们心中有一个强烈焚烧的斗志，要我们让我们面对生命中间一切的困难，以着祷告来改变。我们看一段经文，《历代志上》第四章的九到十节，《历代志上》第四章九到十节，你很熟悉这段经文，九到十节非常非常熟悉。九到十节，神的话告诉我们说，亚比斯比他众弟兄更尊贵，他母亲给他起名叫亚比斯，意思说我生他甚是痛苦。亚比斯求告以色列的神说，圣愿你赐福于我，扩张我的境界，常与我同在，保佑我不遭患难，不受艰苦，神就应允他所求的。前一阵子，大概几年前，有出过一本书，叫做《亚比斯的祷告》。那时候呢，风行一时，我们在神的面前就常常看那本书，说：“哇，真是不错。”但弟兄姐妹，当我们看见亚比斯的时候，我们不单单看见别人为他写的那一本书《亚比斯的祷告》，最重要的是我们要去祷告。看完之后呢，书本收起来，放在书架上面就可以了。接下来就是我们要跪在主的面前祷告主，那看那本书就会有意义了。感谢上帝，神帮助我们过祷告的人生。亚比斯是一个不肯妥协的斗志在他身上的一个人，他生活中间常常要面对他母亲生产的时候痛苦所带来的咒诅，说你看儿子一出生，妈妈就给他取名叫做我生你很痛苦。如果你到现在20岁、30岁、40岁，可能到60岁了，别人叫你名字的时候呢，还是叫你说妈妈生你很痛苦，你会觉得舒服吗？你会觉得哎呀，不要再叫了，不要再说了，不要再叫我说妈妈生我很痛苦，不要再叫我说妈妈生我很愁苦，不要再叫我说我出来的时候让妈妈伤心，不要再叫我说我在家里面我是一个不被人喜爱的人。如果你名字被称为这样子，你会觉得不快乐、不愉快。亚比斯从出生眼睛一睁开，哭声那一声开始，妈妈就给他取个名字，说我生你真的很痛苦的。哎呀，你这个孩子啊，我虽然生下你，但是你让我很痛苦。可是圣经描述亚比斯比他众弟兄更尊贵哦。这是很不容易的事情，我相信不是一生出来就是这样，是经过一段时间。什么时间呢？亚比斯长期的祷告神，他的生命就能够比众弟兄更尊贵。那是一个秘诀，也是一个关键。亚比斯有一个不肯妥协命运的斗志，不肯向命运妥协的斗志。亚比斯有一个不肯向他原来原生家庭妥协的斗志，虽然原生家庭带来很大的力量和牵引，但是呢，亚比斯决定用祷告求告以色列的神。这个斗志实在是你跟我在今天我们在祷告的时候可以经历、可以学习，也可以有很更深刻的醒悟。第一个很重要的，亚比斯怎么祷告呢？他借着祷告来稳固自己的信心。亚比斯他祷告上帝，给我信心，以色列的神啊，我的妈妈说她生我的时候很痛苦、很愁苦、很悲伤，主，我的人生难道就是痛苦、愁苦、悲伤的人生吗？上帝啊，我面对这个，我借着祷告来稳固我自己的信心，来稳固我自己的信心。主啊，让我在祷告中间信心被坚固。第一个很重要的，亚比斯不甘心受命运的折磨，他不甘心，他不甘心他的原生家庭带给他的结果，他不甘心命运折磨他，说他一出生，他没有办法决定妈妈生他是不是痛苦不痛苦，妈妈也没有讲说生的时候那个痛苦是怎么个痛苦法，可见非常痛苦才会给他儿子取名叫很痛苦，很痛苦。亚比斯说，可是我难道就要这样吗？所以亚比斯在神的面前，他并没有跟他母亲打仗，他并没有怨他的母亲，可是他决定不要
屈服在这个名字底下所带来的咒诅啊。神帮助他，第一个重要的祷告的生活使我们可以活出尊贵来。亚比斯求告以色列的神，亚比斯没有去求告其他的偶像，不用到各个庙里面去拜，没有，亚比斯求告那位又真又活的上帝，所以神给他尊贵，借着祷告就活出尊贵。弟兄姐妹，你渴望成为尊贵的百姓吗？你渴望在众人面前抬起头来吗？先在神的面前跪下来屈膝，把头伏伏下来，神会在让你在众人面前成为尊贵的。祷告使我们活出尊贵，祷告使我们经历平静风浪的主。每次亚比斯想到母亲的坎坷痛苦的生产过程，或者是周围环境所带来的指责，或者是辱骂，或者是呢不接纳的时候，亚比斯怎么办呢？亚比斯就向神祷告，于是神就平静他生命中间这一切的风浪。接着祷告就可以经历平静风浪的神。神对亚比斯说，住了吧，静了吧。他对他的那个痛苦的风浪说，住了吧，静了吧。他对亚比斯他的生命中所带来的咒诅说，住了吧，静了吧。这就是我们的神。第二个很重要的，亚比斯借着祷告呼求神的应允。他知道以色列的神是信实的神，他认识以色列的神是公义的神，他知道以色列的神是听祷告的神。感谢主，弟兄姐妹，让我们在祷告中间相信神垂听祷告，即使不是现在立刻应验，即使等了很久还没有应验，你仍然相信神给我们的永远是按着他心意要赏赐给我们的。亚比斯不甘心周围环境带给他的局限，所以亚比斯跟神祷告，祷告什么呢？他知道神听祷告，他就说，主啊，愿你赐福于我。哦，他对神有个认识，他知道神是赐福给人的神。哎呀，很多时候我们祷告神的时候，我们都觉得神好像都偏待人，都赐福给别人。有人就告诉我说，牧师你太幸运了，为什么神都那么爱你？我说神也非常爱你，神是赐福给我们所有的人的。哎呀，感谢主啊。弟兄姐妹，神不是只有祝福给牧师，神不是只有祝福给长老执事，神不只有祝福给领袖，神不是祝福那些做老板的弟兄姐妹，神不是祝福那些有钱的，不，神祝福每一个向他仰望、爱他、认识他的人。感谢主，所以神的话说，认识他的人，他把平安赐给我们，福气也临到他的身上。认识他的人，哎呀，神听祷告，亚比斯知道神是赐福的神，所以他说，祷告神，上帝啊，赐下你的福气。不单这样子，亚比斯对神有个认识，神会扩张他的境界，他知道神不受环境局限，所以亚比斯有个不肯妥协的斗志，说我不要这样子被限制，所以他跟神祷告说，主啊，扩张我的境界。感谢神，神要扩张我们境界，亚比斯就这么祷告咯，神听祷告，扩张了我们的境界，因为他是扩张亚比斯境界的神，也是扩张我们境界的神。感谢上帝。第三方面，亚比斯借着祷告脱离他的过去、现在和未来的困境。这是亚比斯的祷告。亚比斯说什么呢？他说，愿你常与我同在。圣经原来的意思是说什么？愿你的能力常与我同在，愿我活在你的能力的里面。哦，你要跟神祷告，活在他的能力的里面，然后说，保佑我不遭患难，不受艰苦。神就应允他所求的。难道亚比斯一生中间不会有患难，不会有痛苦吗？不会有艰苦吗？会的。可是神让他活在能力中间，他可以胜过患难，遭遇患难的时候胜过他，遭遇艰苦的时候胜过他。这就是亚比斯的祷告。亚比斯决心要活出被神拣选的样式，那就是跟神同在，神与他同在。神拣选的样式就是这个，痛苦的经历可以成为甜美的果实，因为神垂听了。然后在苦难中间可以进入他的避难所，因为耶稣是王的避难所，因为神垂听祷告了。常与亚比斯同在的神也常与我们同在。阿们。感谢主，我们一起来祷告。这个时候我们祷告上帝，让我们在上帝的面前真实的看见他在我们里面要扩张我们的境界。我们祷告神把赐福的恩典充满我们，扩张境界的恩典也充满在我们身上。同声开口，一起来祷告。主啊，谢谢你，赞美你，哈利路亚，耶稣，我谢谢你。主啊，扩张我的境界，赐福给我，扩张我的境界，赐福给我。主啊，谢谢你常与我同在，常与我同在。谢谢耶稣，谢谢耶稣，哈利路亚，耶稣，谢谢你，赞美你，赞美你，感谢耶稣，感谢耶稣，圣灵啊，谢谢。
就在这个时候来成就，主就在这个时候来成就。谢谢你耶稣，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得胜，再得胜，得胜，再得胜，得胜，再得胜，哈利路亚。主啊，你说多祷告就多有能力。哈利路亚，是的，主耶稣，我们相信，当我们向你祷告的时候，主啊，你就与我们来连接。哈利路亚，谢谢主耶稣，你帮助我们，哦主啊，从那自卑的生命当中脱离。哈利路亚，是的，主耶稣，再次看我们自己是宝贵的儿女，是你所宝贵的儿女。亲爱的主耶稣，谢谢你，赞美你，主啊，我们相信我们借着祷告可以脱离一切的困境。哦主啊，因为你是那蛮有能力的主，谢谢你，求你在今天也把能力加添给我们。谢谢主耶稣。赞美你，阿们。我们祷告上帝活出他拣选的样式，我们祷告主让我们脱离痛苦，结出那甜美的果实来。我们祷告上帝，因着他的能力，我们常与他同在。同声开口，我们一起来祷告。主啊，谢谢你，赞美你，神，谢谢你，仰望你，谢谢耶稣。主啊，让我活出你拣选的样式来。主啊，因为你垂听祷告，你的同在在我的里面。谢谢耶稣，哈利路亚，哈利路亚。感谢耶稣，感谢耶稣，圣灵啊，你做大事，圣灵啊，你做大事，圣灵啊，你做大事，主啊，你是我的避难所，在痛苦中间得胜的主，同在，谢谢耶稣。亲爱的耶稣，谢谢你，主啊，因为你说，主啊，我们受造是奇妙可畏的，主啊，你从母腹当中就拣选我们每一个人，因此我们知道我们的生命是尊贵的，是要被你所使用的，主啊，谢谢你，孩子向你献上感谢，主啊，因此我们每一个人，主啊，透过祷告每一天与你连接，主啊，使我们的生命，主啊，不是主啊依靠自己而活，主啊，而是依靠那个爱我们的耶稣基督而活，主啊，谢谢你，主啊，你就使我们能够在祷告的当中经历你的信实，主啊，你的话语天天对我们来说话，建造我们的生命，主要从环境当中要出来，从过去自对自己的认识当中出来，主要是要活出你受造的形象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主要孩子感谢赞美你，谢谢你，阿们。谢谢耶稣带领我们活出你的样式，谢谢耶稣你赐福给我们，主谢谢你垂听我们的祷告，奉耶稣的名祷告，阿们。